北京时间2月20日，在中国1-3输给越南的比赛当中，国足队长吴曦因为躲球的一幕呢，被网友骂上了热搜，至今依然是网友们调侃的对象。也是因此，国足吃海参也成为了原罪。那么实际上啊，国足不仅仅是吴曦吃海参，基本上当时这波队员都吃海参，而且每天都会供应好几个，基本上管够。当时张玉宁就曾经接受过采访，谈到过自己吃海参的心得。今天逼着想给大家分享的是张玉宁在对阵越南的那场比赛当中一个颇为经典的镜头。在中国队当时丢掉第三个球之前不到一分钟，张玉宁在前场得球，当时他用胸部停球之后呢，想去用脚把球再解一下，然后准备伺机反击，结果胸部停球之后呢，好像这个落点控制的不是太好，他准备用脚去修正了一下方向，结果这一修正倒好，直接把球停出去8米远，停在了越南队的脚下，让越南队开始打起了反击。这一幕呢，也遭到了很多网友的耻笑。张玉宁在此前接受采访的时候表示，自己特别喜欢吃海参，小的时候妈妈就给他吃，因为家里条件还不错，所以呢也能吃得起。不仅仅是他，现在弟弟也是吃海参吃的海参，感觉身体也有劲儿了，跑也跑得动，体能相当不错，对抗也很不错，而且海参的弹性让他很喜欢。网友们对此嘲讽说，果然是有弹性没有弹性，能把球停出去7-8米远吗？这都充分的说明了物质条件太好往往会磨灭人的斗志和意志。不仅仅是男足会这样，全世界任何一个国家的人都是这样，一旦物质条件好了，生活过得太好，毫无疑问就不会再去想着提升进取心的事儿，很少有人能够做到这一点。所以今天央视名嘴韩乔生老师说的一句话非常正确，那就是国足的这帮大爷们真的是被惯坏了。国家队的集训标准从过去的每天200元的补贴标准逐渐提升到了现在的每天1000元。也就是说呢，中国队在过去这一个多月的时间里，近50天的集训和隔离的过程当中呢，每天都是有1000块钱的补贴要拿的。在连续输给了日本队和越南队之后呢，居然还有补贴能拿，而且50天下来就是50000。全世界还有比这更轻松的工作吗？